你有心事？没有啊，我想休息一下。昨天我们碰到的那个女孩子很漂亮啊，她是不是你以前的女朋友啊？没这回事，你可别乱说。自从我跟你结婚之后，我答应过你，我不会再你别的女人了。你还回忆些什么？我只是问你一下，干嘛这么紧张？我不是紧张，我怕你误会。好了，我只要知道你对我好就行了。哎，你看他们玩那个水上摩托艇多好玩啊！哎，我们也去玩。你先去玩，我跟着去。好吧，我先去了。哎，小心点啊！知道了。